今天呢，咱们要给大家说这个话题啊，应该可以说是千家万户都非常熟悉的一个话题，就是保障性住房建设过程当中的棚户区改造。说到棚户区这仨字儿，您只要不是生活在农村，一定会对棚户区有着一定的认知。什么是棚户区呢？就是在我们国家广大的城镇里边存在的某一片地方，有连成片的那种简易的构造的房屋。这个地方呢，有的地势低洼，有的配套设施不够，有的那电力连空调都带不起来啊，有的地方呢，这里边一下雨就简直泥泞的不得了，一刮风遍地都是土，取暖设施各方面也不够，生活质量是比较低下的。那么对于棚户区在中国城市里存在呢，说实在的，现在咱们好多大城市建的非常漂亮了，这棚户区啊，就像挺漂亮人一张脸上存在的伤疤，难看。所以这一点呢，政府无论是从城市美容的角度，还是从关系国计民生、以人为本的角度，都不应该允许棚户区这个现象长期存在。所以咱们国家在2005年、2009年的国务院都专门下发过文件，对于棚户区改造这块呢，提出一些要求，争取呢，在一定年限之内呢，中国的大城市里呢，消灭棚户区，包括中小城镇、县城里头也要进行棚户区改造。可是这么长时间以来呢，棚户区改造动静不大。进入到2011年，突然间全国各地这棚户区改造轰轰烈烈的搞起来了，很多地方政府在棚户区改造上投入了巨大的精力。说为什么有这变化呢？这是因为棚户区改造啊，现在跟中央3令5申的保障性住房建设的一些要求密切相关了。怎么着呢？你看，咱们今天要求全国各地啊要开工1000万套保障性住房。可是开工有一个最不好逾越的障碍，你开工总得有地吧？这个土地审批现在是个问题啊。你比方说保障性住房，如果你用最好的地块建保障性住房，那不行。这个地块建商品房能挣好多钱，地方财政还指着拿钱呢。所以往往保障性住房呢，你就搁不好的地块。可是搁不好的地块，这问题又来了。你把保障性住房建的离市里那么远，谁跑到那会儿去住？到市里上班得多老远？越是穷人越不愿意跑那么远上班，你道路上还有交通费用呢。所以保障性住房压给各个省市的指标，很多城市非常挠头。那怎么办呢？棚户区改造，国务院现在规定棚户区改造可以纳入保障性住房当中，这下子把地方政府好多给救了。为啥？我棚户区改造这个地方，国务院是有规定的，棚户区改造可以呢有商业价值开发的，这商业开发价值地段呢，你可以找开发商来开发。开发出来之后呢，你棚户区里头呢，必须得把原来的居民回迁房、安置房安置好了，然后剩下的地块呢，你可以变成商品房啊，变成商业地产呢，这不就是把外来资金引到里边了吗？这样就不用政府全把这个钱担负了。原先保障性住房呢，你无论是地呀还是整个建设都得政府投入啊。开发商一看你那么偏的地块房子，我就给我一块当商品房，我卖谁去？而且我投入完了，政府给我钱，不定猴年马月呢。所以开发商原先对保障性住房一点兴趣都没有。有的建保障性住房也目的是跟地方政府谈判，能不能再给我个好的地块，平衡我的损失。他意图在别的地方呢。这回有棚户区改造了，方便了。这棚户区改造国家有规定啊，可以拿出一部分做商业开发呀。那这要是好地段商业开发，我建2栋回迁楼安置房算啥呀？所以这个棚户区改造这个政策一下来，尤其这个政策里头有一个弊端，就是它没有规定棚户区里边商业开发的比例是多少。说白了，我以棚户区改造名义拆迁，噼里啪啦，我拆10块地，我1块地建保障性住房，剩下9块地商业开发，也不违背国家政策。这个咱们以前我记得我说过，黑龙江大庆这种现象就出现过吗？
噼里啪啦拆了一通，结果是拆出10块地来，就1块地用保障性住房建设，剩下都用商品开发了。本来现在咱们国家对于拆迁这块是限制的，可是棚户区改造呢不在这个限制范围之内，能够尽快的完成土地审批，这一下子地方政府和开发商如获至宝，纷纷重大精力都搁到棚户区改造上。这样一来呢，地方政府用很小的代价就能完成城市化建设，而开发商呢逮着一块棚户区属于好的位置的黄金地段的发财了。然后接下来地方政府又有政绩了，往上报我保障性住房都建完了，完成任务了。比方我又得说到黑龙江，全国1000万套保障性住房，黑龙江是83万套任务，是全国各省市任务最重的。这83万套到现在为止已经完成的81.6%是通过棚户区改造完成的。所以棚户区改造呢，成了让各方皆大欢喜的。可是这里头老百姓的利益往往没有能够全面考虑进去。为什么呢？这个棚户区啊，它有很大的分别。你比方说，我们有的朋友坐铁路、坐火车呀，你在铁路沿线你会看到，进入城市里头，铁路边上有不少棚户区。有的我们说的这街边子，就街边那不少棚户区。往往这些棚户区呢，没有商业开发价值，不具备什么商业开发价值，很偏很不好的地段。那么我开发这个的，开发商是不愿意来的，政府自己拿钱动又没那个力量，必须跟开发商合作。那么为了给开发商甜头，让他能够把棚户区改造着回迁房各方面建起来，怎么办呢？我就得在另外一个地方有商业价值的棚户区，在改造的过程当中，让这个开发商介入那块儿，这不就肥瘦搭配着来吗？平衡了吗？你在这儿亏点钱，在那儿我让你挣回来吗？这开发商不就愿意干了吗？但是这时候问题出现了。那么城里头，就刚才说有商业开发价值的棚户区，前些年呢，大刀阔斧各个城市搞拆迁的时候，都给拆差不多了。真正有商业开发价值的棚户区不是很多。那么这些棚户区怎么办呢？你拿出多少比例给开发商呢？这是个问题了。所以比得有的城市呢，就得把不够拆迁标准的，就这个地方甚至都不能说是棚户区，给硬性并到棚户区里边，好地段吗？把这拆了，然后满足开发商的利益，政府少拿钱。你比方说黑龙江哈尔滨，哈尔滨在棚户区改造方面是全国最为大刀阔斧的，狂飙突进。他是2010年呢，哈尔滨市委书记换了一位，现在的哈尔滨市委书记叫盖如银，就是沈阳人，哈尔滨的市委书记，哈尔滨人管他叫老盖。这老盖上来风风火火的，确实能干事敢干事。他就说，如果你按照盘子多大，财政盘子多大，我就干多大事，城市永远别想发展，就得用市场的钱、银行的钱来把哈尔滨城市改造干好。所以他上来重点是改造棚户区，要在2012年之前呢，完成环路1里的多少1134万平方米的棚户区改造。结果就从去年开始到今年，哈尔滨是大刀阔斧的进行棚户区改造。哈尔滨市102栋高标准保障性住房顺利封顶，比预计工期提前半年。哈尔滨市今年封顶的这102栋住宅，也标志着黑龙江省向83万套保障性住房建设的目标更进了一步。截止目前，全省已有近60万套的保障性住房开工建设。这里边就出现这个问题，那些没有商业开发价值的棚户区，你让开发商进来，你就得在好地段的棚户区给他一定的便宜。那这好地段哪那么多呀？所以只有的时候把不够棚户区标准的旧楼拿过来拆，那么这个时候就出现了矛盾了。我们这首先得说，盖如银在哈尔滨干这些活动呢，很多老百姓拍手称快，觉得好，是因为有相当大面积的比较偏的没有商业开发价值的棚户区，老百姓在那住着吃老了苦了。老盖一来把这地方拆了，
得建回迁房。老百姓说好。可是为了我刚才说这种肥瘦平衡，政府拿不出那么多钱来，得让开发商进来，也必须得把有些好地段划成棚户区，而这个地段的房子不够棚户区的标准。你比方说哈尔滨江边靠近斯大林公园有一路，就是我们说松花江边有一处房子叫友联小区，友联宾馆后头的18层的一个建筑，高层才建了10多年，怎么的也不能说这地方是棚户区啊。尤其是这个地块附近的江景房都达2、3万一平米，因为能看着松花江。结果为了能够平衡开发商利益，把这段捆绑跟前面友联宾馆捆绑在一块也拆。结果这地方老百姓不干了，我们住的好好的，你拆我们房子干嘛呀？把我们往哪安置啊？这附近这个商品房都2、3万了，我怎么办呢？你给我那补偿也没到这标准呢。现在为止这个问题没解决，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出现的尖锐的矛盾，把本来不够危房改造的也列为棚户区，就是为了置换出好的地段来，跟开发商做交换。所以这是一个矛盾。第二个矛盾呢，现在以哈尔滨为代表的，当然全国各地棚户区都有这么干的，就是把呢这个地方的老百姓呢给他折腾走，折腾到偏远一点地方来，给你保障性住房让你住，然后把棚户区这一块呢空出来，这地值钱了，是给他换了好的房子，可地段差远了。这个地段要就地，如果按照商业标准拆迁的话，那是很值钱的。这个做法呢，在好多地方有个名正言顺的理由，叫撑开城市的骨架。咱们再拿哈尔滨举例子，哈尔滨呢现在改造呢有那么几项，叫北越南破中兴强线。什么叫中兴呢？就是市区核心地段要搞大规模商业开发，然后在外面建新城，比方说哈尔滨江北建新城，群力那边建新城。这个建起之后呢，把原来老城区的人呢都弄新城区的，在那儿给你弄保障性住房让你住。你这边人气起来了，有人气了，地皮也值钱了，老城区这空出来更值钱。所以这里外里土地储备价一往上一涨，土地价格上来了，政府拿到这钱了，不就一下平衡了为保障性住房搭进去的钱吗？所以你要从这个制度设计角度、政策思路角度，没错。老盖在哈尔滨就说，我要用宁可赔100个亿建保障性住房，我要搞肥瘦平衡，这个思路设计应该说没有问题。可是这个思路大前提建立在什么？土地能升值上。如果你这个土地价值升不来，还是原先的地价，你不亏大发了吗？这等于这边建设钱谁出啊？这头地空着了，没有开发，这怎么处理？所以现在呢，这种情况呢，最怕的就是土地不升值。可眼下中国大伙知道，政府宏观调控这么紧，楼市现在的价格是掉头向下的，楼市向下，是地的价格就向下。也就是说，土地如果不升值了，商品楼不值钱了，你这种思路就进行不下去了。那么眼下哈尔滨面临的将来可能的困境就是在这儿，建了大量的那边安置房，把人弄出去了，完这块地想卖钱不好卖了，这是。所以现在哈尔滨进行棚户区改造的困境在于什么地方？头一个就这方面的资金。目前哈尔滨市政府欠了300亿，不少的市政府的资产大楼都拿出去做抵押了，这是通过什么安居什么好民居公司啊，什么哈尔滨城投公司啊，就是政府的融资平台，通过这个向银行借贷300个亿的欠款，而且这还堵不上现在保障性住房和棚户区改造的缺口，据说今年缺口大概得有420个亿的缺口吧，堵不上。那么这个地不升值了，商品楼不涨价了，你整个这套设计就立不住了，就成了空中楼阁。只有这个土地价格上涨，你这思路才行，政府才不至于欠多少债。现在就有人说，你这哈尔滨将来的领导不用干别的了，忙着还贷吧，这么些钱咋还呢？但是老盖委员不这么认，
刚才人说，我们通过棚户区改造啊，不光是完成老百姓安居工程，我等于还留下来，等于土地储备，我储备了70平方公里的土地呢。你将来上来这卖地不是一笔宝贵财物吗？当然他说的有道理，但前提地得涨价，地得值钱呢。地要不值钱了，你现在欠谁钱怎么办？所以说白了呢，如果将来地涨价了，你这是造福后边人了；如果地不涨价了呢，你不等于把后边人钱拿来，这边人就花了吗？但是我们说实在，这个事情你得理解盖入银。如果老盖不这么干的话，那么哈尔滨的棚户区没时候能彻底改造好。而且老盖干这个事儿的时候呢，我倒有2点值得我们借鉴。头一点呢是呢，他不让开发商做主，什么事政府做主，就政府主导的。因为你要开发商进来，他为了逐利，他不定把回迁房建成什么样子。政府主导呢，政府来组织建回迁房，政府组织建保障性住房，然后呢，有计划引导开发商进来就搞商业开发，这样绝对以政府为主，这就避免了好多这方面的民生漏洞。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可以称得上创举，好多地方都是先拆后建，我要把你这地方拆迁了，拆的时候告诉你在哪儿给你安置，但这期间没房子，自己给你补助，你拿出去租房子去。哈尔滨不是，哈尔滨是先建后拆。先呢，在其他的地方，比方说偏一点地方，把保障性房都建起来，先期投资建起来，然后呢，我这边拆的时候，我就告诉你，你们到那边去住，给你们安置好了。这就极大程度上解决了拆迁过程当中和老百姓的矛盾。所以应该说这块哈尔滨解决的还是不错的，可以的。可是难题也恰恰在这儿，你先建这保障性住房、安置房，你得投资啊，这个钱谁拿？开发商不建立，他不肯拿呀。政府要投入的话，政府又得借钱。所以我说哈尔滨县政府欠这么些钱，怎么欠？就是这么欠的。也就是说，盖入银老盖大刀阔斧的把棚户区改造弄完了，但是这个过程当中依然走的是土地财政的老路子，他没有太大幅度的，就是说更多的制度上的创新。如果这个地价不往上涨的话，那明显他这种政策框架也就不存在了。所以说现在这个问题呢，到目前为止呢，哈尔滨在这个住房安排上，在这个棚户区改造这方面，可以说搞得轰轰烈烈，老百姓的拍手叫好的挺多，但是这些问题很可能给未来呀带来的隐患非常大。所以现在全国范围看，哈尔滨这是规模比较大、比较明显的，全国其他地方也不同程度出现这个情况。好多地方保障性住房都80%以上都是由棚户区改造完成的，而且哈尔滨目前呢是行进过程当中拆迁，如果跟老百姓利益有尖锐矛盾的话，政府是尽量软化处理，是绝对不能出事，不能强拆。可是有些地方不管那个，你比方现在黑龙江大庆和伊春都出现过强拆这个情况，就是地方政府急于完成这个事儿，急于完成保障性住房任务，急于平衡地方财政，不管老百姓利益，天高皇帝远，说拆就拆，补偿标准很低。像黑龙江有不少县城就出现这个问题。你比方说这个县城要棚户区改造拆的时候，没有按照国家给的标准补偿，然后老百姓去告去，采用压制的方式。这现在咱们地方政府很多呀，就为了完成这个任务，采用这样不合理的方式。何况这个过程里边呢，还隐藏着好多腐败。比方说政府跟开发商勾结，有些官员跟开发商勾结，开发商给政府相关的官员贿赂钱，那边就按照那个低标准，不是棚户区的，按棚户区标准给开发商发财了，那能白了这个腐败的官员吗？也得给他们钱呢。所以好多地方现在随着这一轮保障性住房建设、棚户区改造，出现了新的腐败问题。所以我说中央一定在这时候建立一个巡视组制度，往下勤看一看，看看都怎么样把棚户区改造，这里头像个大筐，把保障性住房往这筐里塞，借这个机会呢行商业开发支持。就像我刚才说的，10块地1块地搞保障性住房，那9块地都商业开发，然后统一按照棚户区改造土地审批手续，那可不拿地也快吗？甚至有的地方连这都不想等，搞3边政策，边审批边拆迁边建设，一块干。
到后来再补办手续。中国都有相当多这样的商品房，由于最后政策上没有整下来，没有批下来，然后前期已经卖出去了，引发了若干矛盾。所以我说，保障性住房，中央政府提出这个呢，是绝对的对老百姓利好的，是照顾民生的。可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下边搞狂飙激进，任务往下压，层层往下挤，很可能出现一些冒进的行为，而这些冒进行为再和其中的腐败行为挂钩的话，老百姓的利益很可能就受到伤害。更加重要的是呢，前不久李克强同志说了一句话，说是公平分配是保障性住房的生命线。就说现在保障性住房建设过程当中出现了这么多问题，都没理清楚呢。建好的保障性住房怎么分配又是个事儿，这不是什么深圳呐、广西各地方都出过这个事儿吗？保障性住房分配又给一些有钱人弄起来，真正需要保障性住房的人没捞着。有的地方呢，就是注意了这经济适用房可以投放到商品市场的，对于廉租房和公租房建设不给予一定程度的重视。所以这样一弄呢，保障性住房的分配又成了一个伤害公平的工具了。好多地方真正需要这个住房的人没有得到。所以在保障住房分配这块，如果你分配不好，还不如没这政策呢。所以现在有关专家呼吁呢，保障性住房的分配要建立保障型住房分配法，要通过立法的方式来遏制好多地方保障性住房分配过程当中的腐败行为。所以我们有时候说中央政策不错，要建这几年5年建3600万套，今年要有1000万套保障性住房开工，这是好事儿。可是这个好事不能光喊完口号就完了，尤其真又涉及到拆迁这一个敏感的话题。那么棚户区改造在这个其中以什么样的方式进行，这个特别需要中央进行关照。所以我说，像哈尔滨这样的毁誉参半的，或者说有人拍巴掌叫好，有人认为不好的这种情况，在中国是相当普遍的。那么这个时候，我认为现在替政府出主意的专家应该下大力气到地方去调研，不要整天坐在北京的坐而论道啊，软着陆了，汇率了，通货膨胀了，到地方看一看，这才是关系中国13亿人生存的大事儿。所以说，保障性住房、棚户区改造，我认为是今年最值得关注的民生问题。纪念中华全国供销合作总社成立60周年的电视电话会议在北京召开，国家主席习近平、国务院总理李克强都做了重要指示，不仅肯定了供销合作社在促进农村经济社会发展发挥着历史功绩的作用，同时也肯定了眼下的供销合作社在新时代对建设现代农业、建设正经新农村发挥了重大。那么如此高规格的纪念大会，把记忆中的供销社又拉回到了我们眼前。我们要提起这个供销合作社啊，简称供销社，可能很多80后、90后啊，就已经很模糊了对这个概念，甚至压根就不知道怎么回事。但是对于50后、60后、70后来说，这个供销社在记忆当中印象是太深刻了。曾经有那么相当长的一段时期，这个供销社呢，其实代表着人们对物质生活的一种无限渴望。可能这一个村、一个乡、一个镇，好多人要买什么东西的时候，都要到供销社里。就当时几乎我们物质生活匮乏的年代里头，你想要得到的东西，好像供销社里都有，里边各种商品琳琅满目，而且都是你平常不容易得到的东西，有的要凭票供应，有的要大清早起来排队才能买到。所以作为我这个年龄来说呢，想起供销社3个字呢，往往是童年那个时候对一些吃喝啊、文具用品啊，包括连环画啊这种渴望揉杂在里边了。那么说什么是供销合作社呢？准确来说，这个供销合作社它成立啊，最早是1950年就成立了。当时呢叫中华全国合作社联合总社，各个地方都有分支机构。到54年呢，1954年的时候改名，现在的名字叫中华全国供销合作总社。它为什么叫供销合作社呢？
首先一个呢，我们一提到供销概念就知道，它不仅仅是终端销售，它要有一个庞大机构，既要有供应，还要有销售。那供应和销售之间是什么呢？是物流。就说它这个系统一定要先存在，要不然它就不能叫供销系统。比方说它统一采购各种各样的食品呐、生活用品呐、生产资料啊，采购下来之后，然后供应到全国各个地方，在它下边必须还有销售网点，它自己能成为一个独立的系统，这才叫供销。合作社是什么概念呢？就是当时供销合作社呢是和城里的商业系统是分开的，它是一套独立系统，它主要是解决呢乡镇农村这个地方老百姓的生活用品呢和生产资料两大块的需求。生活用品咱就你像什么肥皂啊、火柴呀、吃啊、喝啊这些东西，酒啊、油啊、醋啊这些。那么生产资料是什么呢？农具，包括化肥、农药等等等等。当时的供销合作社主要是解决这个，着眼于也就是说乡镇和农村的这方面的物流。那么为什么叫合作社呢？一开始成立的时候，采用农民或者说这个乡镇的居民合作入股的方式，就是你这出1块5，你出2块5，甚至有的推着大米就来了，这算入股了，就大家一起合作建立这么个供销机构，所以一开始定名叫供销合作社。当然随着后来时间的推移呢，就是其实老百姓的入股已经微乎其微了，它也变成了就是国营了。但是它和国营的商业系统有个明显区别，就是我们在这个城市里待着，你看什么叫这个国营的商业系统呢？大家还记不记得各个地方都有第一百货商店、第二百货商店、第三百货商店，包括一些这个专营的，你像什么生产资料商店啦，什么五金商店啦，包括糖业烟酒专卖的那个店呢，这些都属于商业系统的，而供销社就属于供销合作社系统，就是一个着眼于解决城市的消费品，另一个是农村的消费品，它是分开的。那么当时供销合作社呢，它要解决大多数中国人的生活消费品和生产资料问题，所以它承担的这个任务是非常繁重的。它的网点建设铺天盖地，就几乎全国所有的乡啊、镇啊，包括甚至1半以上的村子都有个合作社。那么这个合作社呢，在物质匮乏的年代呢，它几乎是这些地区唯一的一个供给点，所以给人的印象是特别深。我还记得那个时候，我小的时候到供销社买过好多东西。那么那个时候供销社里边，就你一进去，你就能闻到什么味儿呢？你比方说酒的股味儿，比方说酱油的股味儿，哎，还有这个有时候花椒大料的股味儿。因为它里边呢什么东西都有，所以哪个味儿大，你先能闻到哪个。然后当时我们就小孩的时候到那去盯着什么呢？他那里卖红糖，哎，那红糖太有吸引力了。再有的时候水果糖还有点，然后隔着这个柜台往里看呢，柜台里头你比方说有那个铅笔盒，哎，有那卷笔刀啊，还什么，反正这些文具，包括就卖胶鞋，后来卖回力鞋，哎呀，把孩子一个个羡慕的，就经常没事就到供销社里边，因为供销社一个举架高，房子也大，到里边这看看那看看，买不了那看着玩，这过眼瘾。所以供销社给很多人留下的记忆呢，就是物质匮乏的年代代表着对物质的渴望。而且供销社那个时候就是好多东西要凭票供应，就得拿着各种票，你像这布票啊、邮票啊、糖票啊，这些我小的时候这些票我都拿着买过东西。我印象比较深的呢，供销社有的时候还卖烟，那时候这个烟呢是这个应该是有这个烟草公司专卖，但有的时候供销社就有烟。那时候我们都讲说是平价溢价嘛，价格双轨制嘛。我还记得就是红梅烟，当时市场价格是一条得20块钱，一盒得2块钱。但是到供销社这块呢，拿着票去买去呢，一盒3毛5，我记得。那到是年节的时候，都说凭着票到里边买这烟去，哎，那都人都挤的，哎呀，摩天接踵的，非常挤。
这是就说赶到年节买点特殊的东西，就平常就供应不了的，平常也是好多东西紧俏的。你比方说这红糖，还有的时候就是进点肉类的肉制品的，往往都是提前门口立个大牌子，告诉你这明天什么什么到货。然后你看，只要立这牌子，第二天早上那没开门的人就开始排队，哎，一打开人进里头就跟不要钱似的抢。所以那个时候那个供销社有意思，那里头售货员那都是很吃香的职业。你要买点啥，比方说我这个儿子结婚了，我给他买一对那个带喜字的暖瓶，就暖水壶，就买这个，你事先可能都得跟他商量，问我啥时候到货呀，也给你留出来。所以那个职业很吃香，那只要在供销社当售货员，找对象都好找，那是。所以当时这个供销社在我记忆当中啊，给我留下很多美好的童年回忆。而且当时供销社里头呢，可不光就是我说生活用品，像布匹啊、自行车啥这都有，还有时候还卖点文化用品呢，指什么呢？卖书。当时我印象当中就是卖小人书，就连环画比较多。我那是存那个上海美术出版社出的这个48本的《三国演义》，就是出一本买一本，出一本买一本，一本当时就几分钱吧，8分，后来是1毛多。就是我所有的都攒齐了，那都是在这个城市里的书店买的。唯有一次到这个亲戚家，那是一个小镇子，就随便的小孩玩嘛，他镇子上唯一一个供销社，到里边一转，就找到了我当时这48本，我就缺一本，那本名字连环画名叫《诸葛亮东流水》，我结果就那本连环画就是在供销社里买到的。所以我印象非常深，那是你就想想我刚才说这供销社里什么玩意都有，就你能想象到的、能买到的东西，你渴望的那里边都有，所以它承载了这么一代人的记忆。那么供销社的辉煌时期呢，是从50年代到80年代，它真真正正的成了农村的这个经济命脉，同时它也是联系城市和农村的一个最有效的桥梁。它的渠道非常畅通。1965年，一部名叫《红色背篓》的电影轰动一时，它是我国拍摄的第一部反映供销合作社工作的电影。电影主人公的原型是北京杭山周口店供销社背篓商店的负责人房应湘。在道路不通的情况下，他分背小背篓，带领几名职工常年背背篓上山收购卖货，每天将百姓急需的生活物资、生产资料送上家门。看看你们把货都送到炕头上来了。服务散居在50多个自然村的数千名农民，他和他的背篓成为了山区居民的好朋友，有力地支持了农村建设与发展，被人们誉为小背篓精神。与背篓商店同一时期，地处太行山深处的河南灵州石板岩供销社干部职工翻山越岭，担货下乡，他们的扁担精神名扬全国，激励了无数供销合作社人。现在，中国农村建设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供销社职工不再需要挑货下乡，背篓商店也不复存在，但艰苦奋斗、一心为农的背篓精神、扁担精神，始终是供销社为民服务、艰苦创业的精神，是供销社企业文化的精髓。我们也知道，80年代开始呢，我们搞市场经济了，改革开放了，所以在这种形势的冲击之下呢，原来这个供销合作社它的种种矛盾就出现了。你比方说人浮于事，这个人非常多，人多退休的人也多，背的包袱也大。在一个进货卖货这个过程当中，出现很多漏洞，所以当时供销合作社陷入困境之后转身特别难，非常困难，里边的种种弊端都冒出来了，就是完全不适应市场经济，所以一天一天供销合作社的规模就萎缩，网点就开始减少。到了是1992年到1999年那些年，累计的就是整个这个负债
达到1400多个亿，净亏损都得有450个亿左右，就眼看是干不下去了。这供销合作社，而且那个时期，大多数人都是这百货大楼，还有新开的这个商场、连锁超市，都去这个地方了。就供销合作社已经被人抛到记忆里。曾经几亿中国农民都一直离不开供销社，它像魔术师手里的百宝箱，要什么有什么。随着国家逐步取消商品统购统销政策，个体经营者如雨后春笋般出现，人们购买商品再也不只认供销社一个门了。曾经红红火火的供销社失去了往日的风采。可是谁也没有想到呢，仅仅过了几年的功夫，厉害到什么程度呢？你看，咱根据这几年统计数字啊，现在的这个全国的供销合作社年销售总额达到3.2万亿，这个数字是很吓人的。世界500强排老大的沃尔玛超市年销售的总额也不过2.9万亿，而且它的营业收入，一般有的算营业收入，它营业收入达到了1.6万亿，就这个挤进全世界前10也是很轻松的事。它年利润达到310多个亿，这里头首先一个得说国家政策的扶持和倾斜。因为眼下来看，没有哪一个机构能比供销合作社都直接接触中国乡村。因为供销合作社的网点呢，服务网点大概有315000个，这里头呢，你比方说这个消费品的网点，像就是农家超市之类的这样的连锁超市，大概153000个，农资网点是103000个。它覆盖了中国80%的乡镇和50%以上的行政村。因为什么？它50年代开始建到现在，它开始目的就是解决农村的商品流通的，所以它各个地方基本都有它网点。那么，社会主义新农村建设以及国家的惠农政策对农村的一些这个政策扶持，通过供销社这样的国营机构是最容易直接的和农村联系上的。否则你其他时候这物流成本和沟通成本就变得很高。所以在政策对农民的这些政策上，对农村的政策上，解决3农问题上，要借助供销合作社这个框架，这是第一个。再第二个，农村现在这个日子日渐的比过去好，它已经成为中国消费市场的一个很重要的这个生力军。那么这块有着巨大的利益。我们知道，我们现在说渠道为王，就是你把这商品你要卖到终端的中间这个渠道，这个成本是很高的。也为什么现在大家对电商很重视？那在网络上这整个渠道成本降低了，所以这一块你利润相应高了。那么你要想把这货卖到农村，比到城市里物流成本要高多了，因为农村比较分散。那么你要构架这个整个的物流框架，这个投入就太大了。可是呢，供销合作社是现成的框架，它经过几十年经营是现成框架，就好比你轻轻一点击它马上就激活了。这现在任何一个商家也不可能有供销合作社这么庞大的、这么发达的农村的这些销售网点，因为政府也信任它，这本身是属于国营机构，就说你这能够把政府的政策执行到底，能够打到农村的。再一个，你原来的框架谁给你的？所以就说供销合作社眼下的繁荣发达，其实还是老底子在发挥作用，就它原来那个框架那就很厉害。而且借助这个框架，现在这个供销合作总社旗下的一些集团公司可厉害了。你像什么这个包括那个中国什么化肥集团公司了、农药集团公司，现在什么中华棉花公司，那更是最大的棉花经营公司。所以说供销合作社眼下发挥这作用，政府给了它特别的扶持，加上它原来历史的框架，它原来底儿太好了，这架子还在。那么正好新时期到来了，需要用它这架子，一下它就值钱了，就激活了。所以我说现在供销合作社能够有这么大的规模，是得益于这个历史给它留下的宝贵财富。那么说供销合作社呢，直接跟基层打交道，
它随着社会主义新农村建设和国家惠农政策到来以后呢，它有很多新的机遇，而这个机遇它抓住了呢，好多这个农村的效益就等于归了它了。你看这里头有几点，我觉得就是供销合作社是能够实现供销合作社、政府和农民三者之间共赢的局面的。首先一个呢，它以经营介入生产，就是供销合作社，我们知道这物流非常发达，所以你农民假如种这菜，你这如果第二天你就上市卖，你卖不出去就坏了。这跟供销合作社呢是这样吧，我给你统一经销，你就卖给我。这菜你今天上来了，我明天保证我从山东给你卖到广州去。他有这个配送渠道，你普通农民没有。有人说这各个地方也有那个蔬菜配送中心，那个规模照供销合作社就差多了。你要种一些特种的一些经济作物之类的，那供销合作社更能看出全国网点的优势。就是他通过经营介入生产，通过这个过程当中跟各家农户说，我给你们传递消息，今天你们种啥，明天你们种啥。你看，就这样的话，既保证了农民的利益，同时供销合作社也有了广阔的前景。原来它是供和销，这会儿连产都连上，实现了产供销一条龙。位于鲁西南平原的山东汶上县有耕地94万亩，是远近闻名的农业大县、产粮大县。但近年来，当地不少农民遇到了打工顾不上种地，种地耽误打工挣钱的难题。为此，汶上县供销合作社在家庭联产承包责任制基础上，为农民提供耕、种、管、收、售全程社会化服务，以及粮种粮法、节水灌溉等科技服务。目前，该县供销合作社托管服务覆盖134个村，服务面积15万亩，累计为农民节支增收6000多万元。汶上县供销合作社的探索，是全国供销合作社系统实施社会化服务惠农工程的缩影。再有一个呢是服务农村，现在农村很多劳动力都到城里打工去了，那是地怎么种？供销合作社手里有农具有农药，你往大型收割机，跟你各家农户说，咱这么你把地拿出来，咱们联合种。供销合作社参股，我们用农具啊、农药啊这些先进技术参股，然后你各家土地承包这个流转的，咱们底下签协议。这还既符合国家这个文件当中提出来的建集体农庄、盘活农村的资源、规模化、集约化操作，同时供销合作社呢也借这个机会，等于介入了更多的生产领域。所以你看，像这样的机会他抓住了，那他想不挣钱都难。还有一点，他同时还能配合政府做很多事儿。咱们以前有一期节目不做过吗？就是现在中国的农村食品假冒伪劣现象非常严重，那个小百货、小食品假的太多了，就极大的危害了农村人的这个健康。那么这一点呢，供销合作社就可以发挥这个优势。就是我在城里头有供销合作社总点，我通过我的配送渠道，我在各个乡镇的供销社我也能配送下去。然后你各个村，我供销社本身就有连锁超市，如果你农民呢想自己开个食杂店、开个小超市，你可以到我这进货来。通过政策扶持，我给你价不高，但是我保证这个货源的正当性，我不是假货，不是什么地沟油，不是假冒伪劣。这样的话，在一定程度上就能部分的解决现在农村假冒伪劣食品、日用品这种局面。也就是说，真正的供销合作社，它能够打通城乡之间的最后1公里。历经60年的历史变迁，中国的供销合作社经过了计划经济时代的辉煌，经历了3分3合的波折，而后又经过市场经济的洗礼，如今收获了2次创业后的改革新生。然而，无论风雨多变幻，供销合作社始终奋斗在为农服务的第一线，与农共舞，大有可为。